现在我们画框每个月的出口额在200万美金左右，那我们整个的订单已经排到2个月以后。目前这2个生产基地的年产值已经占到了我们总产值的25%左右。2024年呢，我们又公布了越南2期建设计划。非洲的几内亚，我们现在有16、17个人员在进行蔬菜的种植技术服务。我们把温室建设好之后，我们人员跟当地的工人进行合作，指导他们种植蔬菜，产生更好的经济价值。